但说实话，也就是地图嘛，他们最需要针对的就是地图。嗯，其实最关键的就是两边的心理。嗯，因为你想，昨天一 star 其实在打到最后一两局决胜局的时候，都很明显能感觉到安妮的手有点抖。对，美洲狼队这边是变招了。然后伊萨这边熔炉决斗场，今天两张图全是给紫癫选的。嗯，那其实对安妮的考验就比较大了。嗯，看一下班图，狼队如果说正常班的话，还是得翻一点蓝图，龙金湖。那剩下一张五星，五星里面跳镇压或者说莫高窟，镇压莫高窟空港。亚特兰蒂斯好一点，我觉得反向亚特兰蒂斯先搬了。那看狼队第二手怎么办，甚至于苏格兰场我觉得也可以，就不给追分的机会。莫高窟，那一四大班的反亚的情况下，老街搬不了，那只能从三四星里面挑。天空寻梦要搬吗？我觉得还是要搬掉的。超险基地啊、搬自己弱的图一样没问题。超前基地你这打十次可能有八次他们都会输分。嗯，这时候考虑也可以，因为其实一star也有主动选过天空寻梦，那说明他们在天空寻梦这一张地图上其实是并没有那么怕的，相较于超前基地来讲的话。或者相信你天空寻梦选出来呢一两分够了，这是二 v 阶段。对，然后你超前基地一旦选出来，因为超前基地最有可能出现的问题是在安妮身上，安妮紫电都有。哎，那你三四分可都不止。是，三四分可能还比较保守一点。对，但是狼队这一个美洲选的感觉有点暴躁，对吧？他们一般情况下不会选这种级别的赛道的。但昨天刚跟 RW 打完，所以说 E-Star 这一手也不一定说他们可能是接连几天都一直在练美洲大峡谷。那肯定会练的呀，但不知道，看一下吧。先看首图，特洛伊环城。对，这张首图虽然是 E-Star 选的，但是最终谁能够拿到那个冲线，或者说最后拿到分数，真还不一定。刚刚看到选手数据来看的话，宁青的起步是十分。嗯，来验证一下真假，好吧，真实性。就每一局都得出来才是十分吗？那不是啊，就起码这七局里面他得出来个四次吧。开局起步，还没到八秒，八秒到了 ，OK， 宁青这把没出来，在第二名。但其实，在昨天的 RW 比赛里边，你也会发现 E-Star 的起步是很快的。对，然后阿生这边后来居上的时间也很快啊。但二 v 比 solo 要更加注重这个起步多一点啊。但这里被卡到了，刚才有一个人是被卡到完全在上边飘不起来的，应该就是紫癫了。看一下宁青领跑安妮的后追，而且阿生其实距离安妮也比较近的延续，但一旦大家都开始做延续了之后，你想要再追上就纯凭细节了。但是这一张图给紫癫选的呀，三秒啊，三秒这可差距有点大，不过前面已经歪了，小磕了一下，但是影响不大。因为现在领先的距离也是比较的远的，而且后面阿生也有失误，现在是跳秒之外的。最主要就是阿生跟紫癫现在就已经差两分了，如果说就以这个形式重现的话，那三分嘛。对，但是阿生是有机会追进到十分的。但紫癫想要追上来可不容易了，他现在要保证不再跳。刚刚那一段断空飘过来之后，其实就仅剩一个延续点的失误率了。宁青这里都能延上，压住车了，最后冲线是没有问题的，三零中，三零点七二，紫癫还是跳了四，四分，六分，就是分差四分啊，分差四分，对。有点崩盘起步，这第一张图。阿妮也笑了，这当时其实第一下我觉得如果真是那个人被卡的是紫癫的话，其实怪不了他，四个人一起断空，他有可能是被挤开的那一个。但其实
如果说是站在我解说的这个角度去看的话，我觉得这第一张图的四分其实不是我担心的点。我觉得四分没关系， E-Star 他们如果说后期能通过选图的话，其实是有机会追回来的。是，但是我担心的另一个点是什么呢？是对于紫巅来讲，如果说是因为他自己的失误导致他是自责，在比赛场上自责，然后情绪不能调动回来的话，那其实影响的就是这一整个大比游。对，就是第一局发挥导致后边会不会也接连的受影响。对，这就是我担心紫巅的一个点。因为我们这场来讲的话，你一局失误，哪怕是教练来说的话都是无所谓，对吧？你失误就失误了，后面还得继续打。哦，紫巅是自己的操作失误，自己操作，所以紫巅现在一定要绷得住，一定要脱离开他之前的那一种状态。来吧，我们，而且虽然说我们说出来比较的轻巧，但其实对于紫巅来说这是一个很大的考验。是，尤其是你要想，虽然现在E-Star是平了对视，但这对紫巅来讲是新的突破。对，他是一个新人。春季赛那一次其实当时他还没有在打联赛，所以说他是第一次站在总决赛之外的最后这一步上，能走到这儿已经是很厉害的一件事情了。来吧，比赛还在继续，还是不能想太多不好的东西。开局起步啊，你又先出来了，两个交易后边应该紫巅也放了，应该是宁青流了。对，只有宁青一人留了 ECU， 现在南华落后1.8秒，其实也是蛮远的，但他可以慢慢追。对，宁青的细节其实我们不需要去替他太多的担心啊。阿尼这个E短时间内要卡位的话没有太多好的机会啊，只能先等阿森失误吧，或者是能碰一下这一关想碰。哦哟，还好调整回来了，这调整回来了，这要拖出去的话后边紫巅可能都要被连带。进到得走，阿森没进去，连带到了后边所有人都没进去，谁都没进去啊。但这样的话宁青过去了，而且宁青多一个E。阿森最近这个比赛真的有意思啊，他这个卡位而且太狠了啊。宁青的 ECU 放在哪了？进到口吗？但是我们先看一下现在的比分，在一波连带之后，阿森能拿到这个11分，宁青跟进来10分，紫巅也10分，安妮9分。在室内没有看到宁青那个E，他是在前面交了的啊。极大可能是在进道里面交的，他第一个E没放，然后中间就相当于是直接把那俩利益全交了。第一个正常E吗？第二个对，就只能是在那个进道口了。因为刚才室内视角里面没看到。在那里看下来的话，其实不知道有没有帮助到他很多啊。那一般需要交的情况下，就是你没办法调整的时候，对，还会在那个进道交，你相当于是补一个。对，但不管怎么说，宁青能拿到这个十分，那就说明这个E补的没有问题。没错，然后阿森那个连带有东西啊，就自己呢在前面领跑的时候想走个进道，结果停那儿了。后边阿妮其实本身跑的没啥问题，没啥问题，对，他是完完全全被阿森给带歪的，被挡得严严实实的。哎呀，这来到下半年啊，下半年之后就包括秋季赛，我看阿森的比赛感觉他变了，他跟以前完全不一样，就好像不再需要去担心阿森的发挥之类的问题了。不是，但也有另外一种不同，我个人的感觉，以前他失误呢就是自己失误，现在他失误呢全是连带，这是好事儿。对，这对团队来讲是好事儿，尤其在打二 v 的时候。对，而且我感觉到他明显比之前要更沉得住气，包括在 solo 里面。那两张图打完6分，下一张图是E-Star的王图，融入决斗场，分差是有的，还是蛮大的。而且接下来的融入决斗场呢，你又需要去让紫巅发挥的比较好。尤其现在其实我在想一个问题，就是你融入决斗场大家用什么车？你现在拿出融入决斗场其实是蛮早的，机甲可能得上一辆。哎，就 E-Star 这边的话就是紫巅上嘛。但如果说 A 车的话，我还真不知道开什么车了。等一下，两辆黄色的，
狼队这边拿出了双 RX7， 对，双锋刃 RX7， 而 ESTAR 这边是双双生。这辆车我没记错的话，应该是我们在秋决的时候一直在跟大家去讲的一辆赛车，全明星的时候上过啊，对，全明星的时候，在之后好像就没有了。这是我们这辆车出来到现在为止联赛的首秀，没错。来吧，看一下这两辆车能发挥出怎样的效果。哎呦，起步还要比双生更快，前期节奏看下来，这辆车看着还可以啊，但实际呢？实际就是也还可以，而且这一局打双生战神，确实起步车，这算是一个小起步车。对，哎，这个两个人的跑法不一样，你是演到底的，而且好像很快啊，双生好像没有追的空间。对吧，你这平地320多的，说实话这已经超出我的认知了。断空下来之后，您现在已经停车反超，这难道是狼队藏的东西吗？不能吧，这你拿锋刃 RX7 而且平常去练，他跑法是练过的呀。对，最后跑多少，1分00.68，在 A 车的范围里面已经是非常非常快了，打到点上去了。这就为了打 ESTAR 特意练的一张图吗？你要说昨晚就临时练的，我不信。肯定不是，我觉得可能是狼队自己在藏的东西。嗯，然后正好 ESTAR 选到了。但不得不说，这一辆车起步是一定会压制得住双生的，然后在后面的所有路程当中，应该是起码能跟双生差不多快，甚至于比双生更快一些。就说实话，就是 ESTAR 这一手拿出两辆双生战神，我都已经没有想到。你主动选的这张图加上这个车，其实它并不能够完全保证你拿到分数，它更多的感觉是你在为后续做准备，你想用这张图去套一些对面的东西出来。但是你套到的是两辆锋刃 RX7， 说实话我不知道除了狼队以外剩下所有战队到底这张图这辆车有没有练过，不是说在熔炉追逐场上，而是你任何一张图里边，你有没有可能这辆车你都没有使用过。反正这一段时间联赛期间以及包括他选手私底下可能有露出来的一些训练画面，我没有见到有人用过，确实没有。甚至说其实就每一辆赛车在它上到联赛的车图之后，我们会问大家说这辆车登场的一个概率是多少，可能性多少。当时问的一些职业选手都跟我说几乎用不到，几乎不用，但就是这一点点几乎剩下的可能性里边让狼队用出来了。已经过去了，来吧看一下 ESTAR 选出来星梦游乐园。本来刚刚还想着这一张图大概率不会上了，但是 ESTAR 主动选出来，看一下这局起步，明青还没出来，跟紫癜两个人在抢，阿生也上来抢了，想争夺这个第一名，但是紫癜出来的更快一些。啊，你没连上，重新开个氮气，这里有点伤啊，这个直线还得卡气，是直接落后了1.2秒了。今天其实阿妮最主要的任务是她要跟宁青去争夺第一的冲线率，但是前几局一直是甚至说是阿生自己一个人的舞台，但这一个过山车点阿生的细节比紫癜刚好更早下来一些，虽然说两个人路线都很正，后面阿妮已经不到1秒了，后面有机会直接进秒，但要看阿生跟紫癜、有卡位，扛不住啊！甚至说他卡开了紫癜之后，自己的路线又有点不太好，直接把宁青给绕过去。但宁青这一波下过山车，其实路线有点歪，小撞了一下，阿生还在前。这局的话，目前来看是只有一个1分，但是这一分很有可能再让狼队拿到。
还有第二个过山车，先看一下这个点落地，狼队两个人，阿神有点小失误，后面两个都跟上了，那这一局大概率就是一分了。是的，哎，后面紫巅，看一下紫巅冲进开了个氮气，弹射没脱，但好像还是得跳秒，要跳的，两分。阿生前边就是第二关车下来之后，他的路线稍微需要调整一下，他撞墙拉的车，拉完车之后应该是卡到了紫巅，但是后面补位的是宁青，所以说阿生这个失误其实没有那么的严重，就是他先把宁青让过去了，但是我看到后边好像是有一点连带的，待会有一点卡位，得看看回放。但四张图过去了，狼队领先九分。或者说狼队没有任何一张图里边输分了，没有，而且甚至于平分都没有。对，这就是狼队的二 v 给到所有对手的压力，其实包括 RSG， 就年总阶段到现在为止，狼队的这二 v 就是打得人家哑口无言，没办法。但我现在在想啊，有没有可能 RSG 在看这场比赛的时候，现在在拍着大腿的感谢 Star？ 怎么说？打出来东西了。对。就咱别管剩下几张图，剩下几张图其实目前看起来就是平平无奇，对吧？非常常规的同车，但就这一张荣誉最多场，就有可能让 RSG 彻夜难眠。但其实还好。因为首先胜负还不知道，但主要有一点是对的，就是其实不管今天两支队哪支队晋级，对 RSG 来说他们都能充分的准备这一张图。是的，风刃 RX7， 说实话啊，就这首选择我觉得要比昨天我看到双狼之战的那些图那些车还让我觉得不可思议。它确实是脱离开了我们正常的一些热门选择，我记得这应该是实战首秀了，就是首秀。83-74，目前来看的话，阿生是四张图，场均十分，然后宁青的话现在是43分的一个总分，两个人状态非常火热。这里下来之后确实卡开了紫巅，而且让紫巅稍微蹭了下墙啊，你看这没能掉直接飞下来了，你看这里跟透离环城一样的失误，这个其实跟对手没有太大关系，但当时的那个主视角上是看不清的嘛。霍比特还是打的紫巅的图，但是让阿妮开到了元气之星，然后狼队这边是正常去应对的，那就相当于宁青跟紫巅对位，其实压力很大的。昨天紫巅这张图是哈雷特打哈迪斯，对吧？那后边其实单人跑的时候还有点小失误出来的，只能说成绩赢哈迪斯很稳定，但是而且同哈雷特情况下，宁青这边起步就比紫巅快0.1。你看紫巅这个弹射不弹了。0.2，这张图其实对于昨天一star来讲的话也有点痛，后边俩人对后边俩人其实也在卡。这一段路紫巅其实他的路线各方面没有任何问题，而且就是跑得跟计时差不太多的。那这边拼过飘给到紫巅机会，0.3，宁青稍微调整一下自己的路线，剩下0.6了。紫巅只要稳着来的话，宁青后边撞不到他，而且宁青不弹，这么稳吗？但后边阿妮要跳秒，所以说如果这个成绩的话，是一个前后一样。还不好说，阿妮其实是有机会追进来的。紫巅做一个抬气，能延上吗？延上了。这一局霍比特跑的一点问题没有，1:07.67。而且后面阿妮1:93进来了，终于是赢了一小局。但这分数来看的话确实不多，一分啊，还有8分需要追，还有2张图得上蓝图了。
两张图进加赛的话，你需要两张图追五分的。先把孙悟空打了，找一张图起双孙悟空。常规图是最保险的选择，机场，机场古鼠，都可以，古鼠可能更好一些。对，然后如果说不常规的话，零号也算。然后如果说不常规的话，甚至于就以现在战术来讲，打紫电的图，雪山。不常规雪山可以试一下，相当于天空寻梦也没了。如果说这样打的话。现在你考虑不到天空寻梦的事儿，狼队能拿到选图权的时候已经猴年马月了，除非就是下一张图直接能让狼队一张图前期的优势荡然无存，不太可能。对，就你以你刚才说的所有图来看的话是没那个能力的。那就是正常来选的话，就是古鼠、零号、机场、精华、海兵不行，海兵不稳。反正就这几张图选一张差不多。对吧，四选一。主要现在其实我在想，双孙悟空的话你真要是胆大一点啊，你打个老吉。但是呢，阿生手里边还剩一辆哈雷特。胆子太大了，你要追分吗？没办法呀，没法追，因为哈雷特加隐军，对，完美应对，就是主要是阿生手里边还有一辆哈雷特，对啊，这样说没有的话，你这么打一打，我觉得还 OK。明星是执法的问题，阿生这个意思就上来之后吓了安妮一跳，主要是安妮还选择了弹，对。精华冬梦，原极之星，没车开了，然后也不打算消耗新的机甲，因为你一旦消耗新的机甲的话，可能对手又抓着你这个点接着打，而且也没有其他机甲更合适了。是。那 Star 这一手战术选图其实是占据到优势的，小优吧，只能说，好，八分。看一下起步位置来看的话 E-Star 是占优的，那极大概率是 E-Star 的人先出去。宁青想要挤能挤得到吗？一卡二不会让他跑了吧，有点难哦。阿生上来了，那这样的话其实孙悟空并没有在前期占到特别好的优势。紫电的起步是真的快啊，对，想碰一下但没碰到，两个人小心卡位。感觉上是有失误啊，阿生刚才蹭了一下墙，让宁青这边有失误了。其实我觉得阿生是可以让宁青的，因为后面探虫鱼一开起来一定会拉开距离。宁青这个调整的卡气速度很快，但前期的劣势是有的，这一局可能两三分。对，但其实伊萨这边这一场二 v 有一个好的点是在于紫电的起步是真的可以。其实今天阿妮被打的看起来有点惨，后面宁青追到一点一秒，但依然很远。阿生只会越追越远。对，阿生没马车在这摆着呢，后边还剩个 ECU 呢，尤其而且前面两个人，阿妮得放点节奏，不然的话追上，然后紫癫也不能失误。但如果说无伤让位的话，其实更好，也没必要让了，因为后面的细节点大家都差不太多的，只要不是给到一些蹭墙啊上墙的失误，那后面想要追其实没那么容易。啊，那细节还是更好一点。现在你看越追越近，0.1秒，而后面宁青的话是0.9，阿生2.7，八分，三分。下张图追回两分的话，加赛就有。现在是五分，赛车持平，机甲持平，
这一次阿生用的云极之星是在刚刚结束的比赛里边阿妮用在了霍比特之旅的，所以说这么算下来的话双方机甲是完全相同的。而且你如果真是薅着云极之星打的话，接下来呢就又是紫巅跟宁青的原级，你也不可能在这个节骨眼上让他们俩去对位，镇压吧，还是选择打这张老王图。因为你不能打一些太简单的图。狼队这边有机会的话，我觉得他们会起机甲。是的，就即使现在机甲剩余量不是很充足，但是有机会依然是想直接拿下的。不然的话就是E-Star选一些稍简单的图，然后他们一定得起当前最强车，简单图就得追两分。这简单图追两分其实在前几局比赛里边看起来是不太可能的。环城算简单图吗？你如果从星级来看的话那就是简单图。那是那现在确实掉不掉分这一点啊还真不好说，得看局面发生了一些什么情况。伊萨常打的图你看像是雪山，现在我就可以搬掉了，雪山不可能打。侏罗纪不可能打，哈雷特也不行。对，然后在简单图里边还剩什么了？好像没啥了。绝色江西，那必须得起哈雷特，也打不了。打不了。这手选图其实还是需要斟酌一下。而且就算是你昨天看到了双狼之战的失落遗迹，你今天依然觉得没法选。失落遗迹、电掠影其实都打不了，因为现在车在这摆着呢。是呀。阿生这边也算是自己的失误，宁青也是。神都，这是昨天打 RW 的一张图。打 RW 确实效果很好，打一次赢一次。但你打狼队的话，宁青开大妖清。确实抓的是一个安妮和阿生的对位。然后紫巅的话，严军可以保证一下自己起步，所以说前期他可以不跟宁青去对碰，他起码能够在前十几秒、二十几秒的时间里边，他在宁青前面。对。阿妮起步抢帅了，哎，有点感觉这是阿妮今天为数不多的起步出来的局。是啊。而且后边，刚才我觉得宁青已经反超紫巅了，有机会了，是追上来了，这里卡位直接反超了，路线比紫巅更好，前边一分后边同分，阿成下来的路线也非常极限，再卡开阿妮，卡开了吗？那下一个内道阿妮想挤，稍微影响一下阿生的路线，他想防守但这个入弯太早了，也算是骗了一下。再蹭一下，这里有点伤，已经上来了，但分数来看的话 ECU build 过来，分数其实两分可以，正好两分。对，而且宁青是不可能决定十分的，这紫巅不能再跳，紫巅如果再有失误的话这个分数就没了。是的，路线有点小歪，紫巅抓住机会加赛就有了，没有抓住了，他失误了，最后目标了，看一下紫巅好像得多跳一秒，只有一分，分差不够呢，这样的话七局狼队带走比赛。是的，我们得恭喜狼队，差一点点就在冲线的最后一个弯道之前。对，他断空飘，其实我刚才看小地图了，他断空飘已经断起来了，然后落地只需要再接个顺侧拉出一个小喷就能延续到底，但是那个顺侧应该是没滑到。今天其实紫巅的执法问题出现的是蛮多的，三张图，一张环城，特里环城，星梦，一张神都，但是前两张图更明显一点，神都更像是自己的失误，是，就是常规失误。但不管怎么说，今天确实狼队的所有打法以及他们的应对做得非常的好，没有给到E-Star太多的机会。恭喜狼队，先下一城。
还是得说这个风筝二 X 七打的有点猝不及防啊，打的我脑瓜子嗡嗡的，而且效果确实好啊，那起步嘎嘎快，就跟普通 A 车对比起来的话，就甚至于跟双生比起来，它的起步是真的快。是。这辆车其实本身特性里边就带了一些这个起步的加成。就算半起步车，对，它起步没有那么强势，但是你凡是有个对比，然后跟双生对比起来就会快。关键是它还有一个很厉害的特性，就是在它落后第一名的时候，其实它还有加成。所以说，两个风筝 X7 起步都能够先出来，然后同时呢，还有一个一前一后的事情，然后再之后追。对，后边那个人还可以利用他的第二段特性再之后追。那不管怎么说，这场2-1还是有点可惜的。哇，多跳了一秒，就差0.2。MVP 给到了宁青，均分10.3分，重现次数3次。今天E-Star这个2-1也是有准备，但还是没办法。对，因为其实这一届年总看到现在为止啊，我们其实有稍微讨论了一下战术到底有多重要。它确实战术是有一个比较大的占比，但是更多的还是得看选手当天的这个状态。是的，那本场2-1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让我们稍事休息，比赛马上回来。